看这一题，他说有一个光滑斜面啊，跟水平面哈、夹30度，经有一个质量1公斤的物体哈、由静止开始下滑，沿着斜面哈、下滑2公尺，沿斜面哈、下滑2公尺。好，那么就整个运动的过程而言哈、下列有关光的叙述。何者错误了？我们看 A 选项，重力垂直于斜面的分力，哦，这是重力啊。啊，垂直于斜面的分力哈，就这个力了，这个分力了。好，他说这个分力哈，总共做功了9.8，错了。这个分力做功等于你，为什么？因为位移的方向哈，跟力的方向垂直。哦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力哈。投影在位移的方向分力等于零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垂直于位移方向 的分力做功等于零，就是说 W 哈垂直于斜面的分力做的功等于零，所以他说9.8叫这是错的。这样看 B， 重力平行斜面的分力啊，就是这个力，这个力哈，共做功9.8焦耳，对不对？那 W 平行等于9.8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哦，因为这个重力呢，这个是mg 嘛，哦 mg 啊，啊那个这个三角形哦，跟这个三角形相似，这个30度的话，这60度，这60度是30度，所以这1:2。所以哈，这个沿着斜面方向的分力哈，这个是重力的一半，所以是多少？2/mg 啊。好，那 F 呢？平行斜面方向的分力算出来了，那它位移是多少？是2公尺，所以这 F 哈，平行乘以呢 S， 这等于2/mg 哈，啊乘以 s 是2公尺，那现在 m 的话是等于一嘛，啊 g 是9.8，二消掉，所以是9.8焦耳，所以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啊，再我们看看到，这个，c 的话哈，他说重力总共哈做了9.8焦耳功了。我们知道这个重力做的功哦，事实上是等于那个 F 哈平行，事实上就 W 平行，啊乘以它乘以 S， 啊事实上就是它，哦事实上就是它，哎不对，这 F 平行的话，这等于呢，这等于那个F 乘以这个，就是这个，这9.8，哦这 W 是功的啊，这不是力，哦这是说。重力沿着平行斜面方向的分力，再乘以位移的大小，这9.8焦耳，这是对的，这两个事实上是一样的。这样看 D， 斜面施予物体的正向力，斜面施予物体的正向力这个，这正向力哈跟位移方向呢是互相垂直的，所以不做功，也就哈这个是 N 啊哈。应该是 WN， 正向力做的功哈等于零啊，所以这个选项是对的，啊，它是选错的，它是选错的，当然就选 A， 所以答案是 A。